好，所以我们要吃饭。吃饭哦，我还没有饿。吃播别了吧。其实说实话，这个也不知道可不可以说。其实我们还特别是我们公司吧，算是比较要求尽量不要边吃边直播。对，其实我们公司有跟我们提醒过这一点。尽量没说不要，尽量。为什么？因为危险，因为快噎到。因为我也不太清楚，就这样呗。去问公司吧。对，可能就是怕形象不好吧。我觉得这个起因可能是因为我们。